歡迎收聽提神百香果靈修頻道，願神嘅話語成為你嘅導引。詩篇45篇7節，你喜愛公義，恨惡罪惡，所以神就是你的神，用喜樂油膏你，勝過膏你的同伴。你喜愛公義，恨惡罪惡，所以神就是你的神，用喜樂油膏你，勝過膏你的同伴。慈愛嘅父神向全地宣告耶穌基督嘅王權，他是神嘅愛子，是神所喜悅的。他是和平之君，為世人帶嚟真正嘅平安。喜愛公義，恨惡罪惡嘅耶穌基督，就是神嘅受膏者。他是神嘅兒子，超過天上地下一切受造之物。他為真理、謙卑、公義爭戰，得勝有餘。他的寶座是永遠長存。願將一切榮耀、頌讚歸於主耶穌基督。阿們。